啊耶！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这个主题哈，就老早就已经准备好了。所有男性朋友们，我相信你们应该也都准备好了。没错，今天我们要讲的主题呢，正是成人经济。到底 A 片有多不可思议呢？马上就让我来告诉你，全世界一个月被浏览的成人片长度，比人类有记载的历史还长。美国第二大的 A 片网 Pornhub， 它在2015年年中统计表示，它一年的浏览量有整整1892 PB。一定很多人不知道 PB 是什么，1 PB 等于1024 TB， 1 TB 等于1024 GB， 而你的随身碟大概只有16 GB 而已。所以到底1892 TB 会等于几 GB 呢？19.83905792 GB 大概会等于2.315.1953.1008 MB， 2个小时半的 MP4 档 A 片来计算，1个小时 A 片大概520 MB， 这样子换算下来，刚刚提到的2.315.1953.1008 MB， 大约可以换算成整整40亿个小时。如果你找个宅男，24小时不眠不休的看 A 片，他要看整整46万年，他才看得完。等他看完，人类都已经灭绝了呢。第二点，在美国 A 片的年利润比好莱坞还要多了。在美国，平均每39分钟就有一部新的 A 片出产，每年大概可以生产13000部 A 片，可以赚到整整130亿美元。这比好莱坞平均每年出产507部电影，可以赚88亿美元，还多了整整42万元。第三点，日本的 AV 女优已经可以组成一支军队了。在2010年，日本的色情产业已经占了他们国内 GDP 的1%，听起来不多，但这已经是他们日本国防年度总预算的上限了。而到了2015年，日本的色情产业更达到了他们国内 GDP 的5%，这已经和游戏、家电等行业成为了日本的核心产业。在日本，有65%的单身男性以及80%的已婚家庭内备有情趣用品，这个市占率大概跟中国大陆的面膜差不多了。既然讲到了日本的情趣用品，我们就欢迎一位在台湾大师级的人物，让我们有请汉哥。观众好，主持人好，我是汉哥。汉哥，我有件事想问你，就是那些成人的交友网站都对外宣称说，他们的女性会员数比男性还多，这是真的假的啊？知名的成人外遇网站，它的总会员数有3700万个，然后它2013年公布的数据啊，在30岁以下的男女会员比例达到1比，可是有一个骇客集团入侵他们，结果发现他们的男性会员竟然占了总会员人数的95%，就算你交了那些会费，你还是认识不到女生的，所以不要傻了。在这么多日本的情趣项目里面，最擅长的是哪个？该不会就桌上这些吧？我比较有研究的是飞机杯这一块领域。说到飞机杯，不得不提这些情趣用品的经济史。中国大陆有一款 APP， 它叫 Touch， 它的总会员人数有2000万个。然后每日上线人数有50万，它一个月的营业额是2000万人民币，一年算下来2亿4千万人民币，这可说是中国经济的一大奇迹啊！汉哥，这些该不都你的吧？是的。Oh my god！ 我给你介绍。等等，这个会是你用过的吧？当然啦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那我要戴手套好，我给你介绍一款，这是比较一般的。就是它的松紧可以按照你手握的紧度，对。你说你压的时候可以控制这个东西的松紧，对。从18岁到65岁都可以自己创造。OK， 太棒了。因为它是细胶做的。那你在挑选这些东西上面有没有什么诀窍啊？基本上他会看它的剖面图，然后去看肉芽的分布。好像这个就是 USB 的加热棒，你看摸看它是热的。真的哎！就是你要使用飞机杯之前，你可以把它放进去。你说它也可以用行动电源加热？对，因为它是 USB 充电，这是很方便的。太酷了！还有其他东西吗？像这个就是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会有电线哎？为什么有电线？按摩器，你可以拿着它，然后它有很多段这样。我天啊！
有没有什么铁的东西？放在桌上它就会震动嘞，就听那个声音。对，逻辑上也是把你那个放进来，然后就会震动。对。哎，那这个东西是什么？哎，千万不要碰！我跟你讲，这是很可怕的一个东西。这么激动就对了。在 PTT 上面，大家都说千万别买 R20，真的是日本人的阴谋，来消灭台湾人民的子子孙孙啊！传说中的 R20，就是它，因为我也在 PTT 听过它。那我今天有机会看到传说中 R20的真面目吗？你真要看吗？真的。那我们就来吧！哈哈，这么激动！各位观众，传说中的 R20就是它，打开它！我可以不要戴手套吗，汉哥？你还是戴着好了。我不要，我不要戴手套。摸摸看。哈哈！可是不得不说，这个手腕比这个还要更像真的一点。那这个东西它比这个东西厉害在哪里？它最厉害的是它里面的肉芽，你可以看一下。哎，真的哎，因为你看它这边里面哦，基本上是没有芽，它是平的。可是这东西里面是充满了小宝藏，里面有好多莫名其妙的肉芽。那这东西多少钱啊？这个大概1000出头就有了。日本人用1000出头就可以毁灭我们台湾子子孙孙了，非常划算的一个武器呀！Oh my god！ 今天我们见识到传说中 R20生化武器了。所有观众朋友们，你们有机会也可以买来试试看。哈哈，谢谢汉哥，谢谢海卡，谢谢。哎，慢走哦，汉哥，谢谢，不送。哇塞，哇塞！哎，趁汉哥不在，我们偷偷把它拿走哈。